不知道这个专辑出来之后，大家会不会喜欢？因为这些歌真的都是我非常喜欢的歌，比较自我吧。命运中闪耀着璀璨，变幻成雨滴，展开了双翼，有魔力洗礼，星球的轨迹尽收眼底。一直在选，大概听了得有100多首，一步步在推敲，我自己也蛮纠结的一个人。